出意外的话，刷到这期视频的老铁们应该又在蹲坑。尼克接到好友通知，在他的废车场内刚刚来了2台品相极佳的梅赛德斯奔驰280 GE 越野车。对于如此经典的车型，他也是想都没想就赶了过来。打开第一辆的车门，里面的格子图案座椅让他眼前一亮，除了一股动物尿骚味以外，车内还算干净。但遗憾的是，这辆车为自动挡。根据好友的说法，卖家在将车送到这里之前，已经停放了超过10年时间。不过汽车的外观非常不错，只是几个轮胎已经漏气干瘪了。通过查看车底、底盘、车架什么的，也几乎没有腐烂问题，甚至看起来还很新的样子。尼克打开机舱盖，里面的重要零件也是一个没少，并且看起来机舱内十分干净。如果这是他想要的手动挡的话，这将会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。接着他找到另一辆车，这同样是一台1980年的红色奔驰280 GE。他最先注意到的就是挡风玻璃已经损坏，好在车身外观同样保存完好。尼克打开车门，里面80年代的 Recaro 座椅让他心动不已，除了些许褪色以外，并无其他损坏，并且这辆车里一点异味都没有。最重要的是，此车是他想要的手动版本，而驾驶室内的状况也完全不像是停放了10数年的样子，甚至用户手册都完整的保存了下来。短暂的兴奋过后，他才想起查看引擎。这辆车的机舱内看上去略显陈旧，里面到处都是蜘蛛网，但一番检查下来，同样没发现有缺失什么东西，表面也只是有较多的灰尘而已。来到汽车底部，这辆车的底盘上锈迹明显更多一些，看着似乎还有油液泄漏。它的减震器锈蚀比较严重，这可能需要进行换新，但这也只是相对而言，并不影响将此车列为极品车况。不过这辆车的轮胎状况却更好，看起来继续使用也是一点问题没有。更何况尼克还发现，在这辆车里居然装着好几个几乎全新的轮胎，这就让德尼克开始纠结了。要不是资金有限，他是真想将2台车一起拿下。最终经过一番计较，尼克还是选择了第2辆手动挡的奔驰280 GE。很快他就摇来了拖车，将自己的新玩具给牵引上车，就此开始返程之旅。由于离得并不远，没用多久就成功到家，将汽车放下拖车，第一时间就将其推进了车库。他也是一点没有耽搁，戴上手套3两下清理掉机舱内的蜘蛛网，然后他从进气口开始。这类似节气门体的装置更像是一个阀门，当空气吸入下压时，会适当增加流向每个喷油器的燃料。此装置运行良好，包括一旁的油门连杆也都没有被冻结卡住，而真正的节气门体则在它的下方。考虑到此车停放了如此长时间，尼克并不会直接摇动曲柄转动发动机，他并不想对发动机造成什么破坏，于是他决定先取下火花塞。为了不打乱顺序，这里还要在每根线上都贴上标签标注。第一颗火花塞被取下，虽说不是全新的，但也没有看到锈蚀的痕迹，这是一个好的兆头。内窥镜顺着火花塞孔进入，结果不出所料，气缸内部除了有点脏之外，并没有进水或者生锈。他将每个气缸都检查了一遍，悬着的芯才放了下来。接着是分电器，打开之后还和全新的一样，这就没必要做过多处理，直接装回就行。为了让之后的启动更加顺利，尼克将变速箱油和丙酮混合在一起，顺着火花塞孔喷入气缸内部，通过浸泡起到一个渗透润滑的作用。而这段时间，他又仔细检查了车底，发现底部锈蚀并没想象中的严重，大部分锈蚀脱落的只是表面的底漆，真正的金属部分其实影响并不大。结构性部件依然强大坚固，包括排气管也是只有轻微的锈迹，没有出现腐烂穿孔的迹象。而油箱看似锈迹斑斑，可实际上这只是它表面的一层金属保护皮。不过问题也是有的，像是燃油管腐烂就比较严重，车身边缘也是有一些地方锈蚀的厉害。好的是散热器和轮胎的状况非常不错，这让尼克很是满意。同时他还在尝试着给电池进行充电，看他还能不能继续使用。很快车内就有仪表亮起，但也仅此而已。尼克在车内东一下西一下乱按一通，汽车没有任何反应，倒是手摇车窗依然很好用。在手套箱里发现一张德语的字条，塑料袋里有一个像是塞子的零件，他不认识德语，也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。另外他发现车里还配有灭火器和急救箱，除此之外其余的都是一些没用的垃圾。而下车之后他才看见，刚才一阵乱按让雾灯亮了起来，不过另一个灯似乎有什么问题没有亮起。又过了一阵，尼克这才开始慢慢转动曲柄，让发动机一点点释放出来。或许他原本就没有卡住，转动起来也是不费吹灰之力。在接电启动它之前，他还要检查连接发电机与启动器的接线，因为它们看起来并不是很好，表面已经硬化，但看里面的线路却没有什么损坏，所以这里他只对连接端做了一些打磨，然后便将线路重新接上。回到发动机，尼克拔出了量油尺，机油的状况不差，并且油量不算低，启动发动机是妥妥的足够。于是他坐进了驾驶室，拧动钥匙，可惜是一点反应都没有，看来电池不换是不行了。
他暂时连接了跳线包，再次启动，顿时发动机也就有了回应，只是仍然没能成功启动。考虑到燃油管的情况，尼克松开了喷油管，却发现燃油泵压力正常，就是这味道着实让人有些上头，显然是不太能继续使用了。所以他直接拔下了燃油泵保险丝，想着让油泵停止工作。回到火花塞上，尼克对其做了简单的清理，在重新装回之前，还做了一番测试，确定能够正常的产生火花，并且期间他直接换了一块新的电池作为临时启动。这里他直接喷入了启动液，而机舱内的发动机也正如他想的那样，这次没有任何阻碍的就启动起来。但还没高兴几秒钟，他就发现车底有大量的燃油泄漏，燃油泵依然在工作。这小子应该是拔错了保险丝，不过新的电池也让车头大灯亮了起来。另外，经过再一次的启动，他发现排气管并没有想象中大量烟尘冒出，这点让他十分满意。除此之外，他打开散热水箱盖，里面也是装满了绿油油的冷却液。随后他又坐进驾驶室，测试动力转向也都能正常工作。从仪表上来看，这辆车只行驶了18700英里，这更是让尼克觉得此车很划算。总的来说，今天已经让发动机运行起来，这点就不亏。到现在他仍会被此车清脆的关门声吸引。接下来他要拆下发动机气门室盖，检查内部的情况，再做打算。气门室盖底下是直列6缸双顶置凸轮轴，它们看起来非常漂亮，除了些许积碳之外状况完美，链条齿轮什么的基本都没有磨损痕迹，并且看上面的编号，尼克确定它们都是原装货。可能唯一需要更换的就是这些老化的密封件，其余东西并不需要做什么处理。对此尼克也是早就已经准备好了，这里直接更换就行了。同时还往发动机里倒入了一瓶润滑油，这在之后的启动中可以有效的帮助发动机自我清洁内部污垢。重新装好了气门室盖，尼克再次启动发动机，就这样让其运行2分钟，让机器内部完成循环冲洗。而在这之后，他便要开始着手重建燃油系统了，这也是整车腐烂最为严重的地方。不管是油管还是过滤器，似乎都已经无法使用。尼克找到了燃油泵，虽说它还能工作，但看起来多少有些惨不忍睹。接下来就是将它给拆下来。除此之外，还有预过滤器与主燃油过滤器，顺便的排空油箱里面的陈旧燃油。在他看来，这些汽油的颜色都已经变了，于是他接了一小杯，倒在了室外的地面上，用喷火枪将其点燃。不过很快就熄灭了，这显然是无法再次使用的了。回到车间继续排空油箱，然后将内窥镜从排水塞探入查看。意外的是，油箱内部并没有想象中的脏，油漆涂层仍然完好，只有少量的零星锈点，继续使用完全没有问题。其余的油管过滤器什么的则可以直接扔掉了，因为更换的配件还没送来。趁着这段时间，尼克打算更换冷却液，虽说看起来颜色相当哇塞，但毕竟已经过了这么长时间，所以还是直接更换来的保险。一同拆下的还有恒温器，它同样看上去还很新，但它仓库里就有备用件，也就索性直接给换上了。另外一些老旧的猴箍，这里也是全部进行了更换。尼克将车内的轮胎拿了出来，竟发现车里居然还有2个老式木质音箱，不知是原厂就有还是后面人为加上的。除此之外就再无什么有用的东西了。不过后排座椅的状况倒是极佳，依然保持着复古的格子图案。很快需要更换的油管和过滤器等均已送达，这里直接将它们安装上车即可。在往油箱加入新的燃料之前，还需倒入一些混合清洁剂，如此有助于清洁整个燃油系统。尼克再次启动发动机，需要让它独自运行一段时间。虽说还算稳定，不过他也发现现在怠速过高，并且引擎一直在摇晃。他不知道是不是有喷油器被堵住。运行了几分钟之后，发动机不再摇晃，但怠速依然很高。通过检查也并没有发现有真空泄漏，只能等发动机冷却下来后再拆下喷油器清理看看。几个小时之后，尼克拆下了喷油器，它们的情况不是很好，上面满是积碳油垢。现在不知道它们的堵塞情况，只得是用他自己的方法对其进行疏通。对所有的喷油器都来上一遍之后，还要对它们进行超声波清洗，里面混合有脱脂剂，能够去除表面的油垢。这个过程持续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就可以将它们再次装到发动机上。他没有急着启动，而是先排空了发动机里的旧机油，因为先前加入丙酮的润滑油需要排出来，如今流出的机油已经呈现出黑色。另外车上的机油过滤器，这里也是顺便做了更换，接着才重新加入了新鲜机油，随后他才再次启动发动机。而从现在的运行状态来看，已经基本恢复正常，没什么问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排气管依旧没有烟雾产生。按尼克的话说，这就是老德国的工艺。现在的问题就是无法自如挂档，离合器也没有工作。第一个要检查的就是离合器和刹车油，经过检测发现里面居然混入有大量的水分，并且在车底还发现有泄漏的痕迹，踩下离合就能看出泄漏有多严重。好在只是放气阀的问题，只需找到备用件进行替换即可。
尼克排出了油壶里的东西，里里外外的都清理了一遍，再加入新的刹车油，然后排出空气。当他再次启动汽车的时候，发现离合与换挡都已经生效，并且车轮也能根据不同档位转动，说明变速器是没什么问题的。通过用户手册上的描述，他也成功摸清了如何切换后轮驱动与全轮驱动。那么接下来便要检查刹车了。拆下轮胎后，尼克发现刹车盘和刹车片并没有什么磨损，只需要清理它们就能使用。唯一被冻结的就是卡钳里面的活塞，好在它们只是卡住而没有损坏，所以只要想办法让它们释放出来就行，然后再清理掉里面的锈迹，就可以将它们重新装回了。其余的轮胎基本也是相同的问题，这里就直接略过。而在尼克更换完刹车油之后，他又来到车底，将汽车所有需要的油液都更换了一遍，比如变速箱油和差速器内的齿轮油等。另外，他还对所有能润滑的部件都进行了润滑，然后回到机舱内，对一些老化的线路进行了更换，再对驾驶室内部也做了一遍清理，为接下来的试驾做好准备。很快，尼克便迫不及待地开着它出门，在附近的马路上跑了一圈。这里主要是检查整车的运行状态，方便后续及时调整。在附近加油站加满油之后，就直接回了家。因为车上还有一样东西需要更换，那就是这破裂的挡风玻璃，他早就已经订购好，今天也是直接上门安装。在完成了玻璃的换新之后，尼克自己又开始更换新的减震，因为这辆车的减震锈蚀比较严重，通过之前的试驾也能感觉到的确应该更换了。至于车底脱落的底漆和生锈的部分，他则直接往上喷了一层黑色油漆。到这里，这辆梅赛德斯奔驰 280GE 的重新整备就告一段落了。尼克也是第一时间叫来妻子，亲自教他如何驾驶手动挡的汽车。虽说刚开始有些紧张，但只用了半个小时，妻子就掌握了要领。尼克也是找了片凹凸不平的空地，小小的试了一试此车的越野能力。那么视频到这里就来到了尾声，兄弟们对于这辆梅赛德斯奔驰 280GE 怎么看呢？欢迎评论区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